刚生下来就被师父捡到了，师父抚养他，把他当儿子。可是大龙心比天高，他想要神龙秘籍。你明知道我才是神龙大侠，你一直都知道，可乌龟当时就是不承认。乌龟大师看出了他内心的阴暗面，拒绝了他。他妄图把秘籍抢走，师父不得不摧毁他一手栽培的徒儿，可又不忍心下手。师父从来没有像爱大龙那样爱过任何人，从来没有。我回家了，师父，这不再是你的家，我不再是你的师父。我在大牢里受了20年的罪，就是因为你害得我懦弱。我同师父不是软肉，因为你命中注定不是神龙大侠，这不是我的错，不是你的错，是谁让我满脑子梦里啊？是谁逼我练功练到骨头都断了？是谁害我当不成神龙大侠？快把秘籍交出来，我宁可去死。我做的一切都是为了让你自豪。我一直为你感到自豪，我的宠爱让你走上了歧途，我很抱歉。